有时候人们只是想获得一些体验，而 AR 扩增实境，这是一个非常有趣的工具，让大家了解手表佩戴在手腕上的感受。曼努埃尔，欢迎您来到我们的演播室。这个品牌以其独特理念而出名，请告诉我们品牌口号名传奇的 DNA 背后的含义是什么。我们的品牌的确具有很不同寻常和创新的理念。在2004年创立公司的时候，我们就注意到历史对于我们的客户来说是一种非常重要的情感驱动力，但与此同时，我们又希望能够创建一个不受过去所拘束的现代化企业。我们仔细考虑了如何将这类对过去追忆、讲述历史的情感融入自己的手表产品中。之后我们想出了一个很好的概念，这意味着尽管我们公司历史不长，但我们可以利用所有人类的历史事物并将其变成自己的产品。因此我们想出了口号名传奇的 DNA。 当前我们也设计一些与时代符号有关的产品，因为这与传奇有一定的相关性。材料的一体化很有意思，但同时也是非常难以实现的概念，有时候很难做，而且也很难找到材料的来源，之后还需要获得相应的认证。总的来看，我们已经在自己的手表产品中添加了一些70年代、80年代人类历史的现实特征元素在内。贵公司罗曼杰罗姆在2014年巴塞尔钟表展中正式宣布进军数码市场，似乎是贵公司在推动钟表市场的创新技术发展。那么你们是如何将创新搭配到现有的趋势中去？与此同时又如何调整新的技术呢？我们是真的很推崇前卫的理念，这不仅适用于我们的手表设计。我们的公司对于创新和新的发展趋势绝对开放，也会不断尝试一些新的东西。2014年，我们尝试了扩增实境技术，因为我们注意到，由于我们的手表一些特殊款式生产数量有限，而且由于我们在全世界只设置了120个销售点，很多时候人们未必能够买得到。有时候人们只是想获得一些体验，而 AR 扩增实境，这是一个非常有趣的工具，让大家了解手表佩戴在手腕上的感受。而您也没有必要使用商店内销售的对应款式。我们公司也在尝试其他新的东西，创新当中，特别是社会化媒体、扩增实境技术等，让我们非常感兴趣。我相信这也是我们 DNA 的一部分，并不只属于传奇，这也是我们公司一直走在创新技术前沿的保证。不久之前，贵公司推出了带有骷髅头的 Skylab 48款式，这也是我们现在在屏幕上所看到的。此外还有吃豆风格手表，你们是如何做出这样的决定？下一个设计概念会是什么？这些款式看起来非常时尚和有趣，你们是如何决定将其推到生产线的？正如我先前所提及的，我们总是试图创造一些新的东西。对于我们来说，关键的一点在于，手表这是一种带有情感的艺术品，而情感这可以通过不同的方式来实现。我们现在的主要任务在于创造出与70-80年代感情印记的富有情感的产品。为什么？这是因为在现今社会，我们的多数客户都是很潮的，那时他们还是在少年时代，很显然对于这个时期有着特殊的感情印记。在复古潮流中，我们创作出来了 Skylab 48款式。现在看到滑板和冲浪再度兴起，这曾在80年代非常热门，现在又回到了潮流之中。滑板和冲浪运动越来越流行，而这都在潮流和其他行业发展中得到反映。因此我们也开发出了这一款形似俯视雪橇外形的骷髅头手表，我们称之为 Skylab。 我们觉得雪板与骷髅头的组合会很有趣，我们对骷髅头的主题一直都很有兴趣，因此这会是我们作品中的重要组分。此外，轮子和骷髅头，这也是上世纪80年代滑板亚文化的重要视觉符号，很多滑板中都曾经以骷髅头作为轮胎的装饰，我们对这样的组合很喜欢。简单的说，这是非常有技术含量、感情色彩很雅致的手表。同样，生产数量也很有限，每一款只有9个，总共我们推出了12款，涵盖了各种颜色。表内的骷髅头由阳极氧化铝制成，
手表的本身则是根据不同的雪橇类型制作。另外还有一款我们最近新推出的以超级马里奥为主题的手表。对于我们来说，电动游戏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主题，这同样也是70年代、80年代的标志性主题。可以说这是我们这一代人所经历过的重要的日常生活元素之一。因为大多数客户，包括我在内，都曾经在少年时代经常玩电玩游戏。我们很喜欢这个主题，不仅是因为电玩游戏这带有很强大的富感情色彩的驱使力，还因为这是我们文化遗产的重要组成部分。虽然它们已经被纳入历史博物馆，但仍然是艺术创作的重要对象，特别是在当代艺术领域。艺术家以自己的方式对电玩游戏表示自己的敬意，因为这是我们文化背景的一部分，我们同样希望如此。这也促使我们开发出来这样一款手表，不仅外形好看，而且极具感情色彩。我们在去年12月份推出了这款手表的85只限量版。这款手表的开发还是与超级马里奥游戏版权拥有公司任天堂合作进行的。正如您所看到的，我们想要致敬超级马里奥兄弟游戏。这是一款非常复杂的手表，您可以看到外表呈现黑色，并配置了防震保护。为了开发这样一款手表，我们还与业界最优秀的艺术节合作。此外，这也是一款非常新颖和现代化的手表。为什么只推出85只？因为马里奥游戏的推出时间是在1985年。很高兴看到在你们生产的每一款限量版本的手表背后都有自己的故事，这真的是神奇的手表，让我们回忆了过去的美好。非常感谢您今天做客面播室并分享了自己的看法，谢谢邀请。本期节目就到这里，更多精彩内容和独家访谈敬请关注杜高斯贝电视，再见。